一开就跳闸吗？一开就跳闸，一往上推，你看一往上推就跳闸。就跳这个闸位的？就跳那个是吧？这个跳吧？这个不跳。这个不跳。跳中闸还是跳他自家？跳了。跳了。客户最近只要一开空调就会跳闸，认为是线路有问题，所以让我过来看一下。我们来看一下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的跳闸。刚才那不是跳了吗？你再横上了吧。把空调的电源线拆下，看一下是不是空调漏电导致的跳漏包，还是电源线路出现了问题。一致表笔夹住空调的电源线，把指针表的档位打到10 k 档。由于空调的配电盒里面没有接地线，所以使用近线端的零线当做接地线使用测量。仔细看表针，摆动幅度很大，要么是空调线路漏电，要么是空调内部出现了漏电情况。漏电了。这2天雨水比较频繁，所以重点怀疑的对象应该在外机，或者是由内机到外机之间的线路出现了故障。如果是线路出现了故障，那我可以解决；如果是外机的压缩机出现了漏电情况，那只能跟客户说拜拜了。我们先打开外机的检验口，看一下是线路出现了问题，还是压缩机出现了问题。那是上那么尖啊！由内机控制外机的线路拆掉，然后测量一下，仔细看表针100到头，那说明故障点在内机到这一段线之间，这样就排除了外机出现的漏电故障。到内机这一段线漏电，这个漏电了，这不漏，这不漏，这不漏，不漏，不漏，但是到内机这一段线漏电，有接头呗。把这个得打开。漏电的原因找到了，仔细看这一个快速插头，进水了。没有纸呗？拿点纸。有纸，是不是有进水了？进水了。你看这里边的水满了。满了，进的。这里边进的水满满的。
看了吧？天子水它能不那个啥是吧？哎，这里水满了。走着往里漏水，我得给房东打电话，叫人给他吃，不然给他叫他嘛。行，我得上我都2辆就车了。还都有电。外头没电。哦，鸡汤，鸡汤的干水。行了，没问题了。我这边想说一句不能。行了，没事了，把它上上来就行了，把这个上上。行了，没问题了。里头全是水，我操！它空调里头全是水，俺又不懂，你啥时候来啊？你一看你应该知道的，它就是这个空调间的这个。给你画个印，我看看。画东西，它就嘟嘟的从这冒水。你现在。行了，没事了。这里边全是水，咋那么厉害啊？渗水了！你这空调下大雨。不是你这空调咋还能降了水啊？俺那个空调间这个屋子这个地方这个水，你知道吧？它的这个啊，你看它是从很明显的从高地方流下来了。你这屋里反不漏水啊？它屋里不漏哎。不漏那么大的水啊？不可能从屋里，从这个地方，这个你看这个窟窿了吧？它那从那能渗到这里头来了？不可能。渗透了这个地方，以前这个地方全是水，这个地方全是水都到那边了。全是水。啊。这个窟窿全是水。行，让我给你绑上。这个一潮湿不通电了，对吧？它就是一潮湿了就跳闸，那个进水了，主要是。处理这一个空调漏电故障也是瞎猫碰到死耗子，有做的不好的地方，还希望您能多多指点，多多点评。